来，例题21，这里哈、每一个砖头都这样，你小时候应该有玩过啦。在地面上放，假设这里只有4个砖头，每一个砖头都伸出什么 d 的话，它一定有一个最大值 ，d 到底最大多少，它会濒临掉下去的瞬间。那我有跟各位讲过什么？讲过什么？黄国明，算了。没有。问黄国明可能不准啊，问黄国明真的是不准，因为。好，算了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那这一题到底怎么算？一定是这一题的重心怎么样了？发生了什么事情？这一题的重心发生了什么事情？哦，这一题的重心发生了什么事情？重心哈、上面这3块，我跟你讲要看上面这3块，因为底部这一块不可能倒下去嘛，对不对？会倒的是上面3块一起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要看上面这3块砖头的重心，如果超出了底面，也就是这一块，这一块它有它的面积，重心如果超过它的防守范围，就会怎么样？都下去，对吧？超出去的，这重心如果超出去的，就出去了。那这一个重心到底这3块木块的重心到底该怎么算？来，注意啊，木块很简单，木块的重心。因为它有没有超出这个重心，它其实不需考虑那么多，它只考虑什么？它只考虑水平方向就好了。底下这一块重心在哪里？来，我现在把3块合起来，重心位置我先把它擦掉。假设现在先不知道这3块重心到底在哪里。来，各位同学现在请看，底下这一块的重心在哪里？是不是这一个木块的中点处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这一块的重心在中点处，这一块的重心在什么点？也是在中点处。这3个重心哈，你说要把它组合起来，到底请问它到底相差多少？它的重心在哪里？其实这3块是一个对称的啦。这对称就是说这一条线连接起来的时候，它这个重心，这个因为它们距离一样，所以重心合在一起，它其实这一颗中间这一块的重心就会等于3块合起来的重心。不过也没有关系，来，现在我们在水平方向上来考虑它的位置。我们把它，你在这里试着把这3块重心画出来的时候，把它对应到水平位置上面。老师现在在教你方法，你画一条竖线上，找一个 x， 来注意啊 ，x 就是在找说来它的最左边，它只要超过这一块面积就是会跌倒嘛，对不对？你就把这里当成多少？这里当成底。来注意啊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重心位置。红色这一块，它的重心在哪里？在水平方向上，是不是在这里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来，这个位置在哪里？这个它的位置在哪里？来看一下，它的位置就是 d 加上多少 l？d 加上多少 l？d 加上多少 l？ 哦，有 d 加上多少 l 啦 ？d 去加上，因为它离0这左端点的0多少？是不是相差了这一个砖块的1半的距离？是不是？是的话，来1/2 l 把它写上来，有没有？这里超级简单啊！啊，这里到底在哪里？这里，这个位置到底在哪里？这个位置到底在哪里？来，注意，这里有一个 d， 这里又有一个 d， 然后再加上几个 l， 2/2 l， 所以总共是2d 再去加上多少？加上多少？2/2 l。好，我现在这样试穿讲得很简单。来，这里的位置，这里重心位置在哪里？这里重心位置 d 加 d 加 d 再加上2/2 l， 所以总共是3d 加上2/2 l。这要白色了，这里是已知了。来，这3颗直心位置在哪里？这3颗的直心位置在哪里？在哪里啦？它在中间嘛，这里 d 啊，这里3d 啊，2/2 l。假设不看的话，这里相距 d， 这里相距 d， 所以重心是不是在中间？
是不是用看的就可以？如果用看的还不会，你干脆来算重心嘛。它在 x 上面，重心会在哪里 ？x1 的重心会在哪里？来，哦，没关系的哦，这个东西我当做不厌其烦，我教久一点。好，来注意，它 xc 会在哪里？来，这3块木块，因为它如果写说这3块木块质量都一样的话，那就1加1加什么？1都把它假设为1公斤。然后第一块木块它的位置在 d 加2分之一 l 的地方，所以来写上来 d 加2分之一 l 乘以1，我就不乘了，好吧？好不好？加上来，注意啊，中间这个叫2d 分加2分之一 l 啊，所以2分之一 l 把它写好，然后这里写2d， 再去加上括号。后面我也是把它括号，这里就3d 加多少？2分之一 l。按你这样去算，这里加起来总共是6d 除以3，总共是多少？2倍的 d， 加上来注意，2分之一 l，2分之一 l， 3个项加除以3还是2分之一 l。所以你算出来，我就跟你说过了，它的执行位置会是中间那一块了。那各位同学。既然我们算出，其实它执行位置在这里的话，其实它不能超过多长？它不能超过多长？它不能超过多长的距离？这里如果是 l， 重心在哪里不管，但是它能不能超过这个 l？ 超过 l 就是在底部砖块之外，所以不倾倒的情况之下来，我已经算到这里了。要它不倾倒的情况之下，这一个执行位置必须小于等于什么 ？l 有没有问题？不倾倒必须小于等于 l。这里算出来是它的执行位置上面那3块没有问题的，这超级简单啊！我说过了，刚刚讲那么多，执行位置超过底部那一块的范围之外。就会造成力矩旋转而垮下来，听懂意思吗？那个叫做力矩不平衡。所以这样写完的时候，其实这一个2分之一 l 移过来，2再除下来，你得到 d 要小于等于多少？所以答案就其实可以把它写在这里，答案就是 d 其实要小于等于多少？4分之一 l， 也就是每一块顶多只能伸出4分之一倍的这个木块长度，它就不会倾倒。听懂意思吗？听懂的举手。谁有武功就听懂了呢？